样貌9分，身材8分，这品味9分，感受不出。Justin B，不对，出动吧，情场焚毒焚化。爸，你去哪儿啊？不是，我说你刚刚在撒那什么呢？你能看见什么东西？你告诉我来，看见了吗？我过来，借我个头发。你能不能回去洗洗你的头？又脏又臭又油，几天没洗啊？又油又臭。怎么这么帅是吗？都是特意为你打扮。确实太特意了。你在这儿干嘛呀？我在找你啊。找我？找我干嘛？因为你是罪有应得，因为你是我的命中注定。我觉得跟你认识了有100年了，那么久了，我对你的爱就像东海海水那么深，思念就像金箍那么紧。虽然只见了第一面，但是一切都感觉像电闪雷鸣般。说了这么久，你叫什么呀？在下就是齐天大圣孙悟空。哦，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仙子。你有没有觉得我很眼熟啊？我刚刚才意识到自己已经深深地坠入了爱河。我的大脑仿佛受到了巨大的冲击，让我对以前都特别的模糊。爱上了，让我感觉到了一个全新的生命。你愿意跟我一起开始这段全新的生命？好，那以前的都不作数，我们重新开始。